六六聊世纪，天天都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六，今天来看达达对上达鲁皮图。这场比赛是尤加敦。那比赛是一般的天梯哦。那尤加敦这张地图哦，应该大家一开始就看得出来了。一开始有大量的火鸡哦，那有很多肉。这边看鹿啊、猪啊，什么都有，非常有一个丰厚的一个野生动物群。所以前期吃肉来说，不太需要什么太大问题。那尤加敦的话，我个人是蛮推哥德或者是蒙古的，因为蒙古的话可以吃肉吃很快，还有这个肉类也是哦。那哥德也是有类似的效果，但哥德只是装载肉的数量比较多一点哦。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蒙古玩这张地图，那蒙古这张地图真的是超级强。那反而是如果是选达达选这张图的话，就有点难打，因为这张图其实高地处蛮少的。你看这个大部分的一个家里的一个地势哦，都是一个平坦的区域哦。这种高低差的地方其实算很少的，跟阿拉伯比起来真的很少。那达达可能会很难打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达鲁皮图。那达鲁皮图在这张地图来说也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哦。它最特别的地方应该就是吃鱼了吧？但这个鱼也，对，这个海滨鱼群只有一两撮而已，就算真的要打出优势，我看也优不了多少。最主要还是这个升级时代的时候给200木头，会比较有优势一点，因为这200木头可以让它在前期城堡时代这个时候，或是封建时代多撒几片田，城堡时代多开个 TC， 让它优势会更大一点。那毕竟前期都可以靠这些肉量过生活，吃到这个野猪哦，马上可以变成猪排，相当不错。好，那我们先加速一下，我看两边会怎么打。那这张地图来说的话，比较算是阿拉伯的打法，因为它的地图其实蛮像阿拉伯，只是厚，比较这个树比较厚一点。那有这个小湖，那湖的部分的话，可以基本上不看，因为基本上你不管湖上面出什么战船什么被扛走。因为湖小，能去的地方太少，很容易对方出个僧侣哦，就招降掉你的战船，所以基本上也不要想去出什么战船之类的。好，那这边达鲁皮图这边选择使用装甲步兵的一个开局打法，那要给对手压力哦，直接去硬砍房子，硬砍房子的伤害是蛮快的。好，那达鲁皮图这边上到封建时代之后，马上。就去补下这个射箭场跟兵工厂，那个多下来的木头也没有去撒田，就是完全去吃肉状况。所以这一场的游戏配置哦，不能跟阿拉伯一样，不能太多人去挖木头，因为在阿拉伯要8人或到10人挖木头这件事情，是为了要去供应农田这个资源。那这张图肉这么多情况下，就不太需要这么前期去撒田。那可以多找一点人去吃这个肉，鹿肉啊，或者是火鸡肉，或者是果子都可以。所以 C 帝国有趣的地方就是在于每一张地图资源分布不一样的时候，你的村民的采集的一个资源的地方就是要去做一些额外的分配，不能就是无脑从一招打到底哦。那你觉得会打到挫赛？觉得是挫赛那个？有发现哎，怎么对手升这么快啊？我怎么还在封建时代？好，这种时候很常会有。那这边达达做的就很不错，直接用房子防守，然后 TC 联防，插城堡挖石头，然后炮买卖，然后直接上这个城堡时代，那一片田都没有撒，这个是一个细节。那一上城堡时代之后，会点一下这个工程机制造所，然后再盖一个马厩。马厩的话，也可以考虑盖一下出骑士。那这边打饭直接用围死的方式哦，这边房子稍微围一围，好不让对手出去。结果这边房子直接冲过去吗 ？TC 直接硬吃箭矢伤害，哇，直接走过去死伤惨重，兵力只剩下一点点哦，血量很低啊。好，弩炮直接过来解，这边直接开 TC， 剩一只工兵了，可能也不太担心了，一只弩炮就可以解决的事情。好，那这边由于达达有这个先上城堡时代的优势哦，先开下这个 TC。但是如果没有投这个 BK 会更好，但没有办法，对方兵还是输一点，有一点还是要尊重对手，出点工程机制造所。由于这边有出工程机制造所的关系，所以这边没办法马上开出3 TC 哦，可能还得等一下，因为这边火鸡肉啊跟鹿啊全部都吃光了，肉量还是可能会比较缺一点，所以还是要去补下这个农田。好，
那达洛皮图这边是马上开到三 TC 哦。那同样的，这边肉也是吃的差不多了。那待会儿就要赶快去转出大量的那个伐木工哦，然后去种田，不然这么达洛皮图也是会直接断村的。好，那达洛皮图选择开三 TC 之外哦，还出了这个很毛相夫。跟这个工程机制造所，但投石车也是要来硬投这个瞭望塔。如果要来硬拆的话，会怎么打呢？直接拆正面，没有先硬投这个瞭望塔。达达这边可能就要先想一下要怎么打。那顺带一提，这场比赛两位选手分是2500分哦，非常非常高分的一个分段，基本上跟 Viper 没什么两样的这种等级。这两位选手也算是很常在天梯出现。好，那我来看一下这边 MBL 选择是这个瞭望塔防守。那瞭望塔的话，用投石车来拆的话，最好是三台去拆，两台去拆的话，还是要用村民修一下，稍微解掉。哦，这边修的很好，踢地板直接修掉对手投石车。但这里没碰到，哇，直接白给，这里刚出来的投石车直接换掉了。好，那大象直接冲进来，要来直接硬顶这个瞭望塔了吗？但这边赶快马上补下一个石墙，就可以避免被大象直接硬顶。好，那目前打到皮图看起来是要打强攻了，前面还放一个射箭塔，那这个射箭塔应该有可能会出战矛，不然就出这个象攻啊，都有可能。因为战矛的话，对方可能会出工兵嘛，出工兵想要去秀这个矛象夫。然后再出长龙兵这样防守，那这时候可以出战矛或是象弓。那这边是哪？这是出象弓。虽然达洛皮图的战矛攻速也很快，所以不是象弓就是战矛，只有这两种选择而已。好，奴兵的部分不太可能会去考虑。好，那这边出象弓跟大象，房子继续补。好，后面 NBL 达达这边农田其实撒了很多，但这边又开了一个 TC。你能种田地方越来越少了，这个就是为什么亚马逊森林会被砍伐的原因了，就是要把森林清出来变成农地就是这样子。这就是破坏大自然呐、啊。凡西我有这种感触人类真的是很会破坏大自然，但是没有办法，为了生活下去，这个农田还是要种。好，来看一下，火车能再修到一发吗？躲得不错哦，差一点投死这只村民了。好，这边直接硬操作，操作掉投石车。但这边有只僧侣，僧侣没有救赎思想，是没办法招降对手投车。然后大象相公就很害怕对方僧侣，这边用僧侣加投车的方式，轻而易举截掉对手的前压。那这边截掉前压之后，可能往外扩张了。那这边可以再考虑开个 TC 哦，然后这边继续撒钱，撒钱再撒的更多一点。好，那这边达洛皮图优先上到了帝王时代。那达达这边是决定先按手推兽，再按点帝王。那这边流程可能会不太一样，时间上会大概差了30秒或1分钟左右。这个升帝王时代是一个时间点。好，那这支工兵跟长城兵这边撸了也是撸了蛮久的。好，那这边待会可能要再补一个伐木场，不然这边可能会伐木有点困难。孩子能靠过来防守，快走起来！可以冲走掉工兵。那正前方直接大过来顶，但是这边在踢地板，在踢原地，相公直接解掉。好，投石车还在砸，哇！投石车开始修了起来，投石车硬砸这边相公，砸光了。相公还是蛮坦的。好，那达洛皮图点一下战矛升级跟升到帝王时代，连这个步兵防御也生效。看来是有机遇性的打这个边剑兵哦。好，还停下这个征兵技术哦。达达这边有一个正常开局，点这个绝世好剑，要来打马弓了。那打马弓的话，我们在以前频道的影片里面也是常讲到，这个他的马弓是非常速成，而且他这个铁木的工程术，哇靠，铁木的工程术这个能力是可以让巨头加鳄鱼射程，让他的射程更远一点。然后呢，还可以制造这个骆驼，自爆骆驼。那这个自爆骆驼兵，我们频道还没有出现过，那这一把有机会看得到了。金冠点下之后，还在继续农，两边并没有大海战，兵器都很少。好，那达洛皮图这边化学点下，还点下精锐相公，看来再来相公一直线了。
相公打马公的话，优势就是他远方很高。你看相公远方有六，那这边马公的话只有二，再加上去，也是六，其实也是六，其实是六防，但是血量来说还是多一点，281:56。虽然这里达达还没有点下品种，好，品种刚点完变成70滴，那中国马公是80滴血，那精锐相公是280滴哦，整整多了这个200滴血，非常厚的血量。所以这边打鲁皮图的相公还有 20% 的攻速加成，对，不管怎么看哦，这个相公对于打马攻还是有优势一点的，虽然这个成本造价也是高了点。好，这边大象准备要进攻吗？好，这边搭配组合是相公配战矛兵哦，很有想法，这个让打鲁皮图的一个攻兵的路线哦，能力用到拉到最高了。好，那大佬 P 图这边还在慢慢把这个石墙围起来，然后出了一只边界兵去拆这边哨塔，想把右块这块区域拿下来。左边这边都有围石墙，稍微还这边偷渡一下，这射箭场在被抓包，只盖40%就没再继续盖了。好，但是铁木毡工程数据统计出来，射程很远，16+3，哇，几乎快到20射程。那一般工程器哦，就只有16而已。那还要再点这个工程师才有这个再加一射程，那这边是16射程正常。好，来这边看一下大战，这边使用工程战象直接往前硬顶，大量的火焰骆驼直接烧起来硬炸，哇，炸掉了很多的工程战象直接瞬间倒地。这边骆驼要来直接炸这个相公啊，相公也是直接倒了很多只，哇，死伤非常惨重，但是相公血量还是很高。但这边一炸，炸到还是蛮注意血量的。这个火焰骆驼对骑兵单位有额外加成，那这个大象相公也算是骑兵单位了，所以这边炸下去的时候是伤非常高哦。好，第二波的骆驼，火焰骆驼要来直接冲刺了吗？这边马弓骑士量不多哦。好，那来看看这波炸下。哇，这边炸了非常多，但停了下来没有控好，直接走到中间，但是还是炸到蛮多单位。好，这边再过来炸一下 ，OK。但是打鲁皮图这边已经转出了边界兵防御已经全满了，但攻击还没有满。虽然防御满了之后，哇，直接去硬打这个骆驼，但这个火焰骆驼刚刚有讲了，只对这个骑乘单位有外伤害哦，所以对这个边界兵伤害其实造成不大，只有20滴的伤害而已。但是后面有马弓哦，马弓对这个边界兵来说效果还是很好的。那这边打这个战术非常好，对方出骑兵的话，用这个回路头炸一炸，再靠这个马弓补点伤害就可以完事了。那如果对方出边界兵的话，还可以出这个马弓哦，出去抗衡对方的步兵。那这个策略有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这个火焰骆驼，自己造价也是需要黄金的，并不能一直出一直爽。一只也要30黄金哦，跟一只剑勇差不多，虽然剑勇大概是18-15金左右的样子，忘记正式出手，因为有加这个攻击的话，原本是20金嘛，那还有这个额外的一个减免费用的话，其实两只剑勇就等于是一个回骆驼的概念。这回骆驼的话也不能一直按哦，看一下按到这里，达达这边已经黄金剩下388了，这个再按下去的话可能会有点惨，可以等出一些肉嘛，然后来反击对方的一个战矛。对方的攻城器啊，那这边边界兵出来的话会蛮烦的，因为打这个兵很快，伤很高。但边界兵数量不够，都没法一次边完。马弓后面直接射攻击边界兵，但是你很看到问题，后面相公也只剩下几只而已。后面回落会击出来，后面还有四台巨头，五台巨头要出来拆城堡了，但是回落会一直慢慢往前炸。这边工程战象也被击倒了，打打这边战线慢慢往前推，这边肉马越来越多了，这边呢，我们重新补了71片铁了，所以这个肉马是可以一直出一直爽的。那就要来看一下这个木材的数量要怎么去调换了。OK， 这边选卖木头换黄金，确实也该这样做，毕竟黄金也挖到最低了。平台直接攻城，巨头射程超远。居然可以从这里打到这里，哇，好远啊！这个铁木毡工程术，好，那这边肉马直接送出硬砍，这边巨头拆掉之后，肉马直接硬送。昨天影片有观众在问了，为什么这边高手送进肉马？但是肉马你要再去单独操控的话，也是有点困难。
那只要落马，我去挑对方的黄金兵种，例如这个强弩啊，或是投石车，或者是这个火炮巨头，然后用落马去猜到的话就是赚了，就算那些落马送掉也没关系了。最重要的是要猜到对方的黄金单位，这是比较一个重要的一个问题。好，那达鲁皮鲁这边也转出了一些落马，想要去换对方的一个巨型投石机，但是没有换到，就有点可惜。那达鲁皮鲁的话，这边有这个乌兹钢啊，可以让骑兵跟步兵单位可以无视对方的防御啊，直接穿甲伤害非常高。那达鲁皮鲁慢慢转出了相公出来跟战矛，并没有转出太多边线兵啊。而且现在达鲁皮鲁在这个版本里面有这个火炮，火炮对于打击这个巨头也是非常好用的。那目前达鲁皮鲁这边黄金已经快要见底了，两边都是，一个剩六个人在挖金，剩两个人。那黄金库存两边可能要想一下，最后的黄金要怎么用比较好，不然要变成垃圾兵大战了。那这边相公慢慢推了回来，相公还是挺有威慑力的，虽然数量不多，只有七只。好，那来看一下这边冲锋过来，直接被射死，大量落马直接往前顶，然后这边顶上去的后果不太好，我不确定这个落马为什么会这样冲，是没控好吗？好像是没控好的样子哦。直接被骑兵了，跟那个相公直接戳烂。后面有更多火炮补了过来，火炮来拆建筑也是蛮快的，而且可以对付对方巨型投石机哦。打打的巨型投石机有这个铁木耳的工程技术。铁木耳工程技术的话，射程可以高达19，火炮只有10而已。那可以考虑一下用这个射程哦，去硬点对方火炮。好，这边来开始硬点，能砸到吗？哎呦，差点砸到！再来一发巨头时机，能砸到吗？哎呦，砸到一发巨头！但是火炮这边在反击，直接先拆掉这个投石器，然后直接火炮硬点巨头，巨头被点掉，但是落马上去硬砍火炮。火炮跟这边的一个交战，你要小心一点，火炮不能再往前，不然落马可能会直接硬砍掉。好，那大陆 P 图看起来有点力竭了，就是。这个火枪兵，不是火枪兵，这个骑兵哦，跟火炮要小心一点了。而且黄金兵也不能再继续出，可能要再想一下这个黄金到底要出给谁。这边是决定了，黄金是要留给相公了。相公目前是打我皮图的主力部队，要出这个骑兵加上火炮，效果其实还不错的。对方骑兵冲锋哦，也不太怕相公直接被冲烂。可以，还可以反制对手的一个马弓或者是落马都可以。这骑兵感觉是打我拼图必备的一个兵种，而且它可以本身无视对方的防御力哦，所以骑兵伤害也是蛮高的，可以到达十攻哦，骑兵十攻，然后无视伤害，总共打对方就是十滴血，所以打我拼图打垃圾兵其实也是不弱的。好，边马弓你在送，城堡开始硬推了。开始反推回去，但是落马要直接出来了吧？巨头在后面偷拆，我拆到一只村民，村民表示我很入水。好，那落马直接堆在城堡门口，想要来挡一下这个工程战将进攻。但是好像蛮有用的，因为这边骑兵了不敢上去硬戳，因为城堡双城堡这边射。上去硬戳的话，几兵可能有点像送光了，但是目前看起来也是没有几兵的状况。落马直接过来肆虐，有点反杀对方的一个相公，相公数量越来越少，只剩下14只了，但是伤害哦还是蛮高的，因为对这个落马伤害是有打出来的。好，那达鲁皮鲁开始在这个剑侠场，然后来防守在左边的位置。我们这一区慢慢偷偷的走了进来，啊，想要来盖这个城墙，但是这边用自爆兵直接炸一炸，我直接炸出一个门口，本来骑兵想要堵口，但是来不及堵，自爆兵又炸了一个门口，突然大量的落马直接冲了进来，这面战区还在焦灼，但是 NBL 这边已经偷派自爆兵跟这个落马从左边跑了进来，又来骚扰大陆 P 图一个经济重区。那达鲁皮图可能要回家救一下，因为他家里其实居民兵不多，虽然只出几兵的话是可以解决掉切落马的，但相对的还要送下村才可以。然后呢，相公往上跑，想要去杀上面种田村民，哇，射到几村，但是这边大落马直接被几兵击倒，哇，你看这边一大排的马直接倒地。
好，打鲁皮图这边用骑兵去救，但是洛芒一直在乱窜，砍了一些村民。好，现在打鲁皮图要控家里，要控前线，这样出现可能会有两难的一个状况。到底是要继续监攻正面呢，还是要先回救家里呢？这边就是一个打鲁皮图需要去思考重点了。继续进攻的话，有机会打下来吗？没有的话，可能就要先稍微撤退一下，先去救火。不去救火的话，可能家里正面的会送光哦。因为这边在吃城堡伤害，你看为了要控家里哦，你这个城堡伤害吃了蛮多的，相公被射。好，那除了相公之外，骑兵也上去硬抽，但是后面弓箭伤害太高了。打我皮肤，这边又要吃火焰骆驼伤害了。又来炸个一波，哇！大量的相公直接倒下，太惨烈了！这一波交战，火焰骆驼又做大事。这边可能阿鲁皮图可以要去预防一下对方的火焰骆驼，这个骑兵还是要出多一点。好，那这一波换下来的感觉，阿鲁皮图的相公只剩下五只，好像要被打回去了。战线一直节节败退，接下来一直用个落马去硬敲对方马弓，但是对方出骑兵的话，其实还是很难受的。边骑兵非常的强啊，跟你说落马。战矛还在输出，一直射一直射。战矛在不知道在干嘛，射箭植物，我好像没有控好，再换回头打一下。战矛要应该直接去硬点后面的马弓比较好，但这边没有在控的关系哦，直接先打这个落马。好，但是打鲁皮图这边也利用自己的城门优势哦，落了一些骑兵直接出来插这些村民，家里面都在打一个双线交战。好，那打鲁皮图说意识到自己没有升满攻击力哦，所以伤害没有到最低，打这个村民伤害不够高。好，那这边看起来打鲁皮图只能败退了，正面是由达达 NBL 这边拿下一个优势，但是左边这边达达也过来回救，马弓直接过来射了一下哦，就可以解掉这些骑兵了。但是城门要怎么解决呢？这边要用自爆兵吗？哎呦，自爆兵在这里，达达从慢慢走过来，右边感觉是要直接强攻，但其实上他的主力部队是在左边，右边这些巨头可能要先撤退哦。这个再往前的话可能会有风险，可能会被送掉。哦，往后撤一点是比较好的。大量的兵已经在兵临城下了，这边要用自爆兵直接炸了一波。但这边城墙还在盖。好，自爆兵过来，要来炸一波了吗？这里有一个残血的一个石墙哦，然后自爆兵来炸一下比较好。哎，这个卡住，尴尬。这自爆兵开这个位置，完全过不去哦。好，那正面果然了，没有工兵的防守，巨型投石机还是要后撤的，不能太嚣张，不然还是会送光光的。好，巨型投石机往后撤之后，这边果然是要打个正面，炸个一波。OK， 城墙直接被炸了出来，但后面其实防守也是防守很好，带下一些军营，直接维持这个地区哦，不让对手直接轻易的跑进来。好，但是这边相公骑兵好像没有控好，直接吃到城堡伤害，城堡这边三城堡直接顶住，巨头又往前，但这里有一只落马直接开枪。好，这边相公没有空，看来是要送光。左边这边战区，打鲁皮图实力在堵这个窄口，大量骑兵堵在这个窄口，杀掉了非常多的肉嘛。然后面马弓也在努力的输出。OK， 这边打完之后，打鲁皮图可能要再撤退了，因为肉嘛是没办法打赢骑兵的。好，那这边相公全速送光了，前方这个正面感觉好像没有太亏哦，巨头舞台都还健在。黄金两边都见底的，都是零黄金了。这边两边的话，黄金兵是非常珍贵的，不能再随意送掉。两边都是垃圾兵大战情况下，大陆地图可能会有点小小的优势哦，因为他的战矛攻速很快之外，这个骑兵哦伤害又很高，而且还可以无视防御力。
所以如果达达这边的黄金兵全部送光，可能就没救。所以这个马弓要保护的好，这个马弓是他最后的一个主力了。而有马弓在的话，还是有机会打出去的，因为这个马弓打这个骑兵呢，伤害是很高的。OK， 杀进去之后直接硬砍这些战矛兵，战矛兵被砍光之后就有机会马弓可以往前推进了。正面这个位置还在焦灼，但是有些肉马已经开始跳进去达洛皮斯家里了。那为了去追跑线的这些肉马哦，有些骑兵开始舍弃了前线战线哦。那这边只有一些肉马跟一些马弓在前线在攻击而已。然后这时候 NBL 又把战线往右打了，一下打左边，一下打右边，哦，双线进攻，让对方操作的一个手速越来越困难。好，这边有大量的村民直接被肉马解决掉，但是大兵的村民实在是蛮弱的，还剩122村。那这边狙进攻，结果可能大洛皮斯会守不下去哦，因为被烧的区越来越多。虽然骑兵在努力在挽救，但挽救的结果就是正面开始打不赢了。这边打不赢，就会有更多肉马跑进去。那除了左边打不赢之外，右边也开始慢慢打不赢了，越来越的肉马开始补向这个地方，而且大洛皮斯这边肉量没有补上了，肉越来越少。反而是 NBL 这边肉量补到93片田啊，它要破百片了。这么多的肉量，肉马就可以一直出，基本上可以不断兵的一个状况，一直按一直走。好，这边骑兵继续开说，肉马还能继续打吗？感觉左边战线快要被堵起来了。如果被堵起来的话，达达 NBL 要全力进攻右侧这块区域了。右侧这块打下来的话，那达洛皮图应该也会选择投降，打出GG。这个城堡守不住了。哇，这一波达洛皮图其实打的也是很好哎，但是 NBL 这边火焰骆驼战术我觉得更棒，这个炸一炸直接把对方的形态炸到没有了。来看他支援哦，支援这边的话，达达这边是主一个大肉马路线，所以这边食物我觉得它的配置非常好，直接赚到67000的一个肉量，整整对方多了10000的肉，多10000肉的意思就等于大概是多了100多只肉马，然后快要200只哦，快要120只左右肉马，哇，这个肉量真的是多出了很多。那其他资源的话，大洛皮图这边木头比较多，毕竟是要出战矛跟这个骑兵哦，但还是有点过多了。相公的话其实也是吃肉的，那黄金是1799，石头是3853，后面这些数都差不多，但大洛皮图这边有遗迹优势哦，其实他黄金拿了蛮多，3140。但我觉得边建兵这一场感觉是不太需要出来了，直接出这个骑兵火炮，然后再加上大量相公，其实就没什么太大问题了。但是就是这个相公要好好守护一下，用这个骑兵去阻挡对方的火焰骆驼进攻，好像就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了。但是达洛皮图这边选择边建兵的升级，有点投资太多成本在这上面，所以导致后面黄金有点白给掉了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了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